前往渥太华重镇，感受最红艳呛辣的渔江情谊节，并见识各式各样的渥太华周边食品，尝一尝渥太华炒粿条面、直庄烧烤渥太华、盒装吹蒸渥太华、虾肉渥太华、苏东渥太华、鱼头渥太华、三合一渥太华、娘惹渥太华、泰式渥太华、整只鱼的渥太华和变形变色的渥太华，然后呢一路探寻渥太华的意思以及发源地。阿贤贪吃路线，星期日晚上九点。